今天又做黄焖鸡了，实在太香，汤汁拌饭就能吃三碗。鸡肉焯水去掉血沫，葱姜蒜炒香，放鸡肉翻炒2分钟，下香菇土豆。重点来了，再放一包我家最爱吃的黄焖酱汁，其他调料都不用放了。一碗清水，小火焖20分钟，再放青红椒，大火收汁，软烂入味，最后连汤汁都不剩了。